小溪，大夫，我想问一下小山现在情况怎么样？患者是亚急性感染性心内膜炎，还有并发的细菌性动脉瘤。这种病手术起来很复杂，之前家属来的时候就已经说过了，很花钱。目前有生命危险吗？暂时还没有，但是如果不抓紧手术，就不好说了。对了，朱队，我查了翟西西的资料，发现这些年他的父亲翟山军经济状况一直就不好，都是靠着他意外死去的妻子江美琪的保险赔偿过的。3个月前，翟西西保了一份300万的意外保险，受益人是翟小山。翟先生，能跟我们聊聊关于你家里的事吗？听说几年前你妻子死于意外，可以和我们具体说说吗？如果那天我没有那么冲动，我老婆不会死，西西也不会变成哑巴。我喊1、2、3，你们喊茄子啊！1、2、3，别跑！抓贼了！抓贼了！还我手机！抓贼了！妈妈！别动！我没想到，那是一伙亡命之徒。我老婆为了保护我，所以小山就是从那件事情开始对你有怨恨的。我老婆走了以后，我心里难受，我就开始每天借酒消愁。我对不起孩子，西西是个很懂事的孩子，她每天除了上学，还要打各种零工，补贴家用。后来，我决定借酒振作起来，想让孩子们生活得好一点，不能成为他们的负担。但是太晚了。跟我回来，跟我回来！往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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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往回去，贴回去，贴回去，贴回去，往回去。老师，快看看！小山，小山，小山！医生说，小山的病情非常的严重，如果再不做手术的话，就会有生命危险。所以，我只能四处借钱。哎，老张，帮帮忙！我1年之内肯定还给你。无意亏大的很。哎，老张。虽然日子很难，但还过得下去。没想到西西出事了。那，你有没有发现翟西西最近有什么异常，情绪低落？
或者想自杀。自杀？不可能的。西西一向都很乐观，日子再苦，她对着谁都是一副笑脸模样，她不可能丢下我们去自杀的。您知道翟西西3个月之前给自己买了一份意外保险吗？保险？意外保险，受益人翟小山。不是，保险，这目前一切都还在调查，不是有消息我们会通知你。您别激动。你是说，翟西西想骗保，为了给他弟弟筹手术费？对，因为这几个时间点未免也太巧合了。翟西西坠楼3个月之前给自己买了一份300万的意外保险，但他父亲一直都不知道，会不会是翟西西自杀伪装成意外呢？翟西西不是自杀，她掉下去的时候，有人就在这个房间，参与了她的坠楼。从死者家阳台外遗留的血迹以及指甲断片来看，他应该在阳台上挣扎过一段时间，然后才掉下去，所以他应该是接近垂直掉落才对。但是从现场尸体的位置来看，却离大楼有那么一段距离。大家都知道，正常的撞击伤身上一般只会有1到2处的淤青，但是你们看，死者脚上的淤青呈环状，所以我们推测死者在坠地之前应该是被卡在了楼下601房间的晾衣杆上挣扎之后掉下来的。从晾衣杆弯曲的状况以及螺丝松动的痕迹来看，都可以证明这个推测。同时，我们在晾衣杆的弯曲部分发现了一些生锈的毛刺，毛刺上勾住了一些白色的纤维。经过物证组的对比，已经确定了这些纤维跟翟西西所穿的白色帆布鞋的纤维是同一种。另外，尸体的左脚皮肤没有出现破裂或者铁锈的痕迹，所以我们推测死者应该是左脚穿着鞋卡在晾衣杆上。但是，尸体上穿着鞋的脚是右脚，而且鞋上没有任何被勾破过的痕迹，左脚鞋反而留在了自己家阳台上。这只左脚鞋原本在什么位置？在这儿。翟西西左脚脚踝上的伤痕是因为撞上晾衣杆导致的，而晾衣杆上的白色纤维是因为勾住了鞋子。但是为什么尸体是右脚穿着鞋，反而左脚的鞋遗留在了阳台上呢？翟西西坠楼的时候应该有其他人在，并且可能动过尸体。没错，大家看这2张照片，死者家阳台上找到的左脚鞋，和从死者尸体上取下的右脚鞋。这2双鞋脚后跟的磨损程度完全不一样，而且左脚这双鞋看起来很新啊。我在死者家里时，有特意留意他其他的鞋子，都没有出现这么严重的磨损不均匀和高低不平的情况。而且据我们所知，死者也没有任何腿脚的问题。所以这根本就不是同一双鞋，只是同款。如果我们的推测没有错误的话，有人把左脚鞋给调包了。我们发现601的阳台门最近有被人开过的痕迹，但中介表示已经很久没有人去看过房子了。所以我认为，翟西西坠楼时，有人就在现场。但凶手没有料到，旧巨木楼纵横交错的晾衣杆，打乱了他的谋杀计划。尽管如此，凶手仍然没有放弃犯案。凶手在第一时间赶到了6楼，继续行凶。
手为什么要把那只鞋拿走？他应该是在现场留下了可以证明他身份的证据，所以不得不把鞋拿走。但是他意识到，如果现场少了一只鞋子，警方一定会对意外坠楼产生怀疑，所以，他将翟西西在6楼的左脚鞋拿走，重新回到翟西西的家里，取走同款鞋的右脚鞋，将左脚鞋留在了翟西西家的阳台上，为了误导我。按照这个推论，翟山军在得知翟西西坠楼的时候，匆忙地离开家时，大门有可能是开着的，这也正好给了凶手进去换鞋的机会。我们在调查601的时候，得知601的钥匙在中介的手里。这房子钥匙除了你，还有别人有吗？只委托给我们一家公司，房东留了一把钥匙给我们备用。平常我们会带客户来看房。老万，我们再去趟中介。好。俺队是吧？啊，咱们里面请，里面请。警官，您喝点水。我听说您上次就来过一次，您看还有什么需要了解的，我全力配合。你们这儿平常业主的钥匙都是怎么保管的？哦，我们世一地产是正规公司，所有的钥匙都存在我们的公共钥匙柜里。如果有人要带客户看房子，是都要向我报备，并且统一记录的。最近有人看过601的房吗？601，您稍等。601哦，没有哎，这最近行情不太好，再加上那是老楼，基本没人看。这钥匙柜除了你，别人能开吗？那不可能，钥匙只在我这里，并且我们店里有监控。哎，昨天晚上8点的时候你在干什么呀？8点我带客户看房子呢，客户可以替我证明。怎么样？有什么发现？翟西西坠楼的时候，有目击者称，对面楼下不断有闪光。你怀疑他跟李一奇还有李淑婷一样？翟西西的毒检做了吗？季主任，翟西西的体内没有任何的药物反应。没有验出新型药物，但是不能断定两者之间没有联系。我认为有另外一种可能。季主任，我准备好了。好，马上。翟西西跳楼的时间点和对面楼下闪光的时间点，两者过于巧合。如果说这两者之间有联系，那么对面楼下的闪光就像是指引翟西西跳楼的某种信号。只不过他们没有想到，翟西西会被挂在6楼的晾衣杆上。为了确保他一定会自杀成功，凶手不得不跑到楼上帮忙。但是凶手跑进大楼时，
突然意识到电梯会被监控拍到，所以他选择走楼梯。凶手在确认了翟西西悬挂的地方之后，进入了601号房间，看见翟西西就挂在晾衣杆上。这个时候，翟西西跳楼的消息已经在大楼里传开了。但凶手此时还需要完成一件事：处理掉翟西西的左脚鞋。而此时，楼道里全是出来查看情况的邻居。凶手想上楼，但是他却正好碰见了邻居和翟山君。避开二人，进入了翟西西的家中，换走了鞋子。他从翟西西家里出来之后，想要往下逃，但是却在6楼的楼梯间遇见了闹事的青少年。真不知道今天什么日子，刚刚才有人掉下去，竟然有几个毛小子在楼梯间打架。他不敢冒险让青少年看见自己手里还拿着鞋子，所以他只能再往上走。可是正在这个时候，他碰见了邻居从电梯间出来，想要去翟西西家里拿手机通知翟小山。这个时候，他就被困在了7楼的楼梯间当中。那么，此时他会怎么做？他必须找到新的出口。韩队，楼上1006也是空的。韩队，781，找着了。翟西西就是穿这双鞋掉下来了。对，指纹验出来了。在这儿。秋粗，你就让老万去市一地产采集所有人的指纹，能进这2个房间的，肯定是中间的人。好，等等，这么大张旗鼓的去采集指纹，可能会打草惊蛇。什么意思？你们去查房产公司的时候，他们那儿的钥匙一直都没有人动过，对吗？小心查好监控，没问题。那就表示，进出601跟1006号房间的人，是身上早就有备份钥匙的人。我们刚刚去1006房间时，虽然房子很空，看起来像没人住，但实际上是有些近期的生活痕迹的。他偷偷地住在1006号房，并且把这双鞋藏在了里面，应该是知道，短时间内不会有人进出1006。守株待兔。他真没有把握，一定是想等风头过去之后，再偷偷地把这双鞋取出来，
但如果突然有人要去看房呢？愿找上购。哎，小姐你好，买房租房？买房？请坐，请坐。我给您推荐一下这套房子，您看，2梯4。不用麻烦，我就要前几天坠楼那栋楼的房。我听我亲戚说，楼下刚好有空房。哎呀，那个房子它有点问题，小姐，您看这。我就要刚出事儿的。凶宅嘛，价格才便宜啊。明白，小姐果然内行。那这样，我去给您拿钥匙，咱们现在就走。不用麻烦，我亲戚还在过来的路上，半个小时之后咱们直接楼下见吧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您稍等啊。孟哥，我上去了。你们是赵春明吗？是。喂。说说吧，你去1006干嘛去了？我们这儿呢是刑侦大队，我们日常的工作呢就是办一些大案、要案、命案。如果我们不掌握一定的证据，是不会把你请到这儿来配合我们调查的。现在让你说呢，其实是给你一个主动的机会，我希望你能够珍惜。据我们所知，你们店里的钥匙不归你保管，你为什么会有？警察同志，你们也知道，我就是个中介，这些房子托给我出租，我有钥匙也不奇怪吧？前脚有人买房子，你后脚就到，有这么巧？并且那天1006看房不归你负责吧？我怎么不负责？我也有个客户要看房，所以就过去整理整理。整理整理。啊。那我进去的时候看你在那儿正翻什么东西，你是什么东西忘在那儿了吗？翟西西的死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没有关系啊，我都不认识他。真的。是这样，我开玩笑，不想说，没关系。那个指纹呢，我已经让苏二送到楼上鉴定去了，一会儿鉴定结果就能出来。啊，只要比对上了，咱们可以正常走程序。没事。是这样啊，赵志明，现在我们公安局公安办案的呢，现在就是只要证据链完善完整啊，就零口供，我们一样能定罪。好，那咱们就先谈到这儿，好吧？啊，别！我根本不知道什么杀人案。钥匙是我偷配的，那房子现在我住着。偷配钥匙住进去的？对，现在是淡季，租房的人很少。前2天我跟媳妇儿吵架了。那你等会儿，现在想说了是吧？啊，来，你慢慢说，哎，说到你跟媳妇儿吵架，好吧？我喝口水啊。我跟媳妇儿吵架了，就想着出来冷静一下。那栋楼也就1006条件好一些。什么时候搬进去的？昨天。
我真不认识翟西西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搬进去之前，有其他人住过吗？问你呢？我之前确实把这房子借给过一个老乡，但他不可能有问题啊。他在我这儿还租了好几套空房呢，而且他也就前天晚上在1006待了1晚上。前天晚上？啊，那就是翟西西出事那天晚上。你老乡叫什么名字啊？汪晨。汪晨，这名字有点熟悉啊。韩队，你看，这是翟西西的保单，汪晨是他的保险经纪人。哪个房间？5楼517，请看通知。警察，你前天晚上在哪儿？在做什么？前天晚上，我不太记得。这个眼熟啊。这个女孩见过吧？你给他办了一份保险，保额300万，一个残疾人，那么大个保额，你们保险公司审没审核就通过了？保险本来就是风险与收益并存的，我有生意为什么不做？那你这个投保人不到3个月就死了，你不觉得巧合吗？这个鞋熟悉吧？西西走了，我也很难过。我是通过客户介绍认识的西西。那3个月，每当他放假或者下班的时候，我都会去他打工的咖啡厅拜访，给他介绍我公司的保险产品，顺便也试着评估一下他的工作状况、薪资、工作福利等各种细节。几次下来，我们就慢慢熟了。我就发现，西西工作很认真，不怕苦，不怕累。我们也算是成为了朋友。你和他成为了朋友，他一个年轻人保这么一份巨额保险，你还是一个资深的业务员，你不会觉得可疑？我就是靠业务吃饭啊。有业务为什么不接？至于他当时为什么要买那份保险，他想做什么，我也不知道。那合同签完以后，你为什么通过张春明进入1006呢？那就是巧合。我通过张春明，便宜租了几套房子，那是方便我们公司培训用的。那个时候我根本不知道翟西西刚好也住在那栋楼。直到那天，
我们培训结束，春明问我要1006房间的钥匙，说第二天他要去住，让我去还钥匙。那天晚上我刚走到楼下，我就看到西西站在7楼阳台上，她想往下掉。当时很慌，但我又怕大喊大叫的会刺激到她，我就赶紧往楼上跑。我应该大概是跑到3楼吧，我就看到她跳了下去。然后我想起来，我正好有6楼那个房间的钥匙，我就赶紧往上冲，我想去救她。我没有想到，她当时居然自己想解开那只鞋。他想自己解开那只鞋。当时很想救他，怪我没有拉住，我就那么看着他，在我眼前掉下去了。等到掉下去之后，我才发现我手里面还拿着这只鞋，我怕说不清楚。直到那个时候，我才意识到，西西当时买那份保险，是想用自己的命换那300万。你是说他骗保？只不过你那个时候才知道。我知道他家的情况，如果让我公司知道他是自杀骗保的话，他们家是拿不到赔偿金的。那他的死就白死了。我不想他人死了，1分钱都拿不到。然后我就想到，他打工那个咖啡厅会给每一位员工配2双一模一样的鞋。我就想着，我去他家里取走1只同款的鞋，再把另1只放到阳台上，伪装成他跳楼的时候本来就只有1只脚穿着鞋。这样的话，就没有人知道我去过那儿，也没有人知道我碰过这只鞋，也就可以坐实了他是意外摔死的。西西的爸爸下楼的时候，门忘了关。我放完鞋，准备往下走的时候，发现下面楼梯间有人在那吵闹，挡住了。我手里拿着鞋，太显眼了，我不敢往下走。回到7楼，发现电梯间也有动静，我就只能再往上。然后我突然想到，我1006房间的钥匙正好还没有还。我就想着把鞋藏到房间里，过一段日子再去取。我承认，
我伪造了翟西西意外死亡的事实，但我是可怜他，怕他们拿不到保险金，我怕他的死失去价值。但我没有杀人，我不可能杀他，我也没有任何的理由杀他。你说他自己解开了他的鞋，自己松开了抓住床单的那只手。对。那坠楼现场，翟西西身边的那个床单怎么解释？我不知道啊。他可能掉下去的时候自己拽掉的。当时那么晚，情况那么乱，我又很慌，我不可能记得所有的细节。你不可能因为一个床单就冤枉我。说谎总会露出破绽的。汪晨的指纹符合翟西西左脚鞋上提取出来的指纹，但是鞋带上的血迹只属于翟西西一个人。确实有可能，翟西西想要解开鞋带，汪晨抓住鞋子的时候，翟西西的脚已经从鞋子里面滑了出来，掉了下去。单凭这个指纹，我们现在没有办法证实是汪晨还是翟西西自己解开的鞋带。他说谎。人在极端的环境下，记忆确实没有那么准确。你既然知道翟西西是骗保，就怕出事啊？给西西办下那份保险，是我在业务上有瑕疵，但那是我个人的问题。只要那鞋不暴露，除了我跟死去的西西，没有人知道他是自杀骗保的。这样他的家人多少都能拿到一些赔偿金，他的弟弟也就能拿到钱去治病了。这样你可以走了，但是你暂时不能离开本市，因为协助骗保是刑事犯罪，你要随时配合调查。哎，知道了。你们总认为真相很重要。但我觉得你们错了。有些时候，真相一点意义都没有。这个世界没有真相，只有视角。
我们在翟西西家的抽屉里发现了一个药瓶，我做了药理分析，和李淑婷的那瓶抗躁郁药的成分是一样的，而且瓶身有相似的压液。你知道治疗抑郁症的药会不会让人产生趋光性？我查了翟西西的各种社交软件，发现一个被删除的 QQ 群。姐姐怎么会在里面？很高兴今天我们能相聚在一起。这个群里面的人都是我亲生念头人。他是真正关心我们的，他想让我们活得都更有意义。这种方是麻醉剂的主要成分，用的好是药，用不好就是毒。发现了一份保单，金额同样是意外险300万，有可能下个就是他。